Hello，大家好，我是齐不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睡前推理故事是吸血鬼传说杀人事件。故事源自于今天一少年事件簿。这个故事我相信一定特别对大家的胃口，有暴风雪山庄，有密室，有恐怖传说等元素，手法特别的精妙，逻辑也很严谨。而且对于我来说，神秘的吸血鬼就特别有吸引力。各种影视的小说作品只要是有吸血鬼，我通常都会去看一看。我的电脑屏幕多年都是吸血鬼电影《黑夜传说》女主角的形象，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和我一样，也特别喜欢吸血鬼主题的作品。而这个案件是我看的第一个金田一少年事件簿的故事。多年之后，很多案件我都已经记不住了，但是吸血鬼传说我都是记忆犹新，在此就分享给大家。也希望大家可以来一波三连支持，没有点关注的，咱们点点关注不迷路。咱们故事直接走起。故事一开始，七濑美雪就受朋友叶平的邀请，去她打工的旅店去度假。叶平是一个兼职的打工仔，能赚一点零花钱，反正觉得也可以补贴一点家用。这件事对于他来说也算是一举两得，咱就把叶平称之为兼职生。美雪就想度假这么好的事儿，必须得把金田一一起叫上而且他要去的这个地方据说比较荒凉，来的住客基本都是冲着周边这种废弃村庄遗址来的，这就特别的能感受日本的传统文化。美雪兴高采烈，很早就来了车站来等车，偶遇了休假的剑池，反正这几个人凑在一起，准保就要死人了。没多久，旅店的老板名字叫做比良川，就来车站亲自的接人。但是美雪这个时候心里有点不太得劲儿，因为他是喊了金田一一起来，结果金田一是没露面。美雪心里也直嘀咕，他就想金田一肯定是又要放鸽子了。结果车开了，果然他的人影都没有出现。一行人坐着车就往旅馆去了，中途还在一个废弃的村庄停留了一会儿。美雪对这里其实不太感兴趣，跟他同行的有一个作家，名字叫做猫间，他们两个人就聊了一聊。这个猫间也是一个女性咱就称之为作家姐好了。但是作家姐就说，你看这些废墟你觉得没啥意思，但是对于我们这些艺术爱好者来说，这就是天堂，能从这个里面感受到不一样的味道出来。美雪也是接不上话，只能默默的点头。几个人简单逛了逛，就接着往旅馆赶。等车子停稳了之后，众人一起下了车。美雪这个度假的期待值直接就跌到了谷底。这个旅馆压根儿就是废墟上的一个破房子，墙面上全是干枯的植物印子，路边的树都是光秃秃，连叶子都没有。一阵凉飕飕的风是从内堂里吹了出来，感觉特别的瘆人，就给人一种感觉下一秒就会有一个阴森的东西冒出来一样。屋里面先出来迎接的是旅馆的服务生，名字叫做青子，咱就称之为服务生好了。这个姑娘长得特别的娇小可爱，性格还挺活泼，脸上总是挂着笑容，一口一个哥，一口一个姐叫着，瞬间就让这个冰冷冷的废墟旅馆变得暖和了一点。紧接着美雪的朋友旅馆的这个兼职生他也出来了，这俩人是好久没见面，热热闹闹的寒暄了几句，然后就在服务生的带领之下进了这个旅馆。这个旅馆的布局其实还是比较简单的，二楼全部都是卧房，一楼就是大厅、餐厅还有浴室。楼梯拐角的地板上还贴了一个警示的标志，服务生边走就边跟大家解释说，这个地板是年久失修，木头都已经烂透了，最多只能扛50公斤的重量，如果超了重直接就会掉到地下室，大家伙你们得绕着走。服务生自己是个子很轻很小，肯定是没问题。旁边的作家姐她一看赶紧就摆摆手，她说可别了，我以前确实不到50公斤，但是最近工作压力特别大，也没控制住吃，体重是蹭蹭往上涨，现在肯定也不行了。美雪也跟着说，她说我今天早上刚称47公斤，按照道理来说我能过去，但是看着这个地板烂成这样，踩上去吧总觉得就跟踩在薄冰上一样，特别的慌，我还是绕着走算了。正说着的时候，突然来了一只手就搭在了美雪的肩膀上。美雪来这荒凉的旅店本来神经就没有松弛过，这一下子直接就吓跳脚了，一个利索的过肩摔，直接就把背后的这个人摔在了地板上，咔嚓一声，这个原本腐朽的地板直接就被他压塌了。这个人一直啊啊的大叫，掉到了地下室。美雪定睛一看，我的天哪，原来掉下去的不是别人，正是他以为放了鸽子的金田一。金田一从地下室爬上来的时候脸都白了，捂着腰也是嗷嗷喊疼，
他说疼死了。美雪啊，你下手实在是太狠了吧。美雪连忙就问，他说怎么会是你呢？你是怎么过来的呀？金田一边揉着腰就边说，我收到你的信，赶紧就往这赶，结果错过了末班车，只能蹬着自行车一路的骑过来，累得半死。见面你还把我给摔到了地下室。服务生看到这一幕啊，当场就笑喷了，赶紧就扶住了金田一，还边说啊，这个地下室体验如何？金田一一看是美女过来扶，立马就来精神了，他就笑呵呵的说，我身体好，这点小事也伤不着我。美雪是翻了一个大白眼儿，这一下呀，旅店的内外全是快活的空气，紧张的氛围一下子就散了。之后监制生就提议说，附近还有一个废墟医院特别有意思，大家伙要不要一起去逛一逛，探探险？最后就是金田一、美雪还有剑池这3个人答应了。他们本来觉得这有点像探险游戏，结果到了这个废弃的医院，美雪和金田一只是觉得头皮发麻，全程都吓得不行。美雪挽着剑池生的胳膊，金田一一直也是挽住了剑池的胳膊。剑池是哭笑不得啊，他就拍着他的手，他说兄弟啊，我没这爱好，你别往我身上凑行不行？几个人的医院的惊骇之旅在2楼手术室直接就拉满了。这里突然一个持枪的男子就冲了出来，把枪口对准了他们。还好剑池是身手矫健，3下5除2就把他的枪给缴了。这个时候一个女人走过来，摆摆手说，别误会啊，别误会，我们也是这个旅店的住客，来这儿呢就是逛一逛。一问才知道啊，这个男的是医生二神玉夫，女的是时装店的老板海谷昭香，咱们就分别称之为医生和时尚姐吧。剑池一开始以为他俩是一起的，结果呀，这俩人说才认识几个小时，就是因为对废弃医院特别感兴趣，所以是结伴而来。这2伙人撞在一起，是把大家都吓得够呛。医生和时尚姐说要先回旅店压压惊，众人就说呀，那咱干脆一起回去算了。但是金田一眼睛特别尖，他看着2个人轻车熟路的样子啊，心里就直犯嘀咕。他就想，这2个人应该是在撒谎，怎么可能有刚认识的人对这个荒郊野岭的废墟医院这么熟悉呢？回到了旅馆之后，晚餐还是比较丰盛啊，但是时尚姐是全程心事重重，连筷子都没动。还有一位戴眼镜的住客，他的名字叫做安池勋，他得有50多岁的年纪吧，一看就是一个比较精明的人，咱就称之为眼镜叔。他此时是啥也不吃，就想着喝酒。旅店的老板呢，是给他推荐了一款进口的葡萄酒，名字叫做恶魔之血。结果时尚姐一听这个名字，脸色瞬间就变了，低声咒骂了几句，起身就离开了餐厅，弄得大伙多少都有点懵。这边作家因为身体不太舒服，也没有喝酒，坐在那儿不停的吃药片，这个架势啊，就把一旁的流里流气的摄影师，名字叫做刘山，给看傻了。这个兄弟本身是一个记者，据说是恐怖题材的爱好者，也是这家旅馆的常客。他为了取材而来，咱就称之为记者好了。这个记者就小声的嘀咕，他说这姐们吃的药比我吃的饭还要多。就在这个时候，门口突然传来了时尚姐的尖叫声，大家伙都以为这是发生了啥事儿，全冲到了这个大门的门前。医生还顺手拿了一把猎枪，脸都吓白了。结果凑过去一看，啥危险都没有，就只是来了一个新客人。这个人名字叫做绯色警戒，他这个人呢是身材特别高挑挺拔，面容也比较英俊，而且啊他是属于这种气质神秘忧郁型，应该说是自带一种成熟男性的魅力和疏离感，咱就称之为忧郁哥好了。他就是单纯的来住店，老板赶紧让服务生给新客人安排一个房间。为了缓解这个尴尬的场面，老板就笑着说，大家伙啊也别慌，既然咱们特别有缘分聚在这儿，我就给大家伙讲一讲咱们五兰村流传了100年的吸血鬼传说，给大家解解闷儿。这个老板讲故事之前，我帮大家盘一盘都有哪些人啊。金田一、美雪、剑池这3个老熟人咱就不用多说了。旅店这边有旅店的老板、服务生青子，美雪的好友监制生名字叫叶平。在医院碰到的是时尚姐和医生，再加上过来路上和美雪闲聊的长得有一点胖的女作家，以及一直在旅馆的记者和眼镜叔，现在又多了一位忧郁哥，所有人物都全了。人物啊有点多，但是大家记不住，我觉得也没太大关系，因为一会儿马上就死几个，马上就容易记了。晚上大概8点半的时候，所有人都聚集到了1楼的大厅，在场的所有人是安安静静的等着老板讲故事。这个传说啊，还得从100多年前说起。
这个时候有2个罗马尼亚的移民带着孩子来到村里面定居，村里的人呢也平时没啥事儿干，就特别爱嚼舌根，看着这几个外国人长得不带样，就说他们是吸血鬼。一开始也是当成一个茶余饭后的闲话，结果没多久，村里一个小女孩得了怪病，身体里的血都被抽干了一样。听到这里啊，大家都露出了恐慌的神色，美雪更是吓得直接不敢再听下去，起身她就准备去洗澡。而作家呀大呼这种故事都是骗人的，太无聊了，也跟着回了房间。大家平复一下心情，旅馆的老板是继续的讲，他说村民们一下子就怒了，认定就是这几个罗马尼亚人干的，趁着晚上把他们的房子给点了。第二天清理废墟的时候，发现这家人的小孩子也不见了。从这里之后啊，村子里就开始出事儿，好多人都被杀死，身上的血也被吸光，大家都说是吸血鬼来报仇。侥幸活下来的村民呢也全都跑了，慢慢的这个村子人越来越少，也就荒了。吸血鬼的传说就是这么流传下来的。本以为啊这个传说就到这里了，结果15年前这个传说又在这个旅馆的附近冒了出来。这时候有人在罗马尼亚这家的废墟上建了这一座旅馆，后来被一家3口买下来经营，结果赶上了泡沫经济，生意特别的惨淡，最后旅馆没有办法只能倒闭。这一家老板夫妇2个人直接就自杀了，留下来一个有点心脏病常年卧床的女儿，名字叫做尤利亚。6年前附近的村民说亲眼见到了吸血鬼朝着旅馆的方向走过去，没过多久尤利亚也死了，她的脖子上还有2个红点，仔细一看呢，居然就是牙齿的印儿。更加诡异的是她身体里的血液全被抽干了。这件事儿是100%的真事儿啊，这不是流传。所以说这么一下子村里有吸血鬼的说法就更加的没有人怀疑了。老板讲完了之后还补充了一句，他说当然了，这些有一部分是瞎传，可能是有点夸张，就是为了吸引游客当成一个噱头，大家也不用当真。这个时候都已经8点45分了，大家一看啊，时尚姐也不知道去哪儿了，刚才大家听得太入神，也不知道她是何时离开的。眼镜叔是喝了不少酒，也说要回房休息，还特意的叮嘱服务生说你再给我送一瓶恶魔之血到我房间，快一点啊。金天一这个时候跑到1楼的浴室敲门，他就想美雪怎么洗澡洗了这么久呢，敲了好几下都没有人回应，心里就想啊，这丫头估计早就回房休息了。但是金天一压根不知道美雪这个时候正在遭遇大难，她被人反绑了双手，嘴巴也被捂住了，被扔在地板上的她对面的床榻旁躺着时尚姐，而墙边站着一个身披斗篷脸上缠着绷带的人，他猜测这个正是传说中的吸血鬼。只见啊，这只吸血鬼一把就掐住了时尚姐的脖子，直接把人给掐死了，然后转头就朝美雪走过来。美雪吓得是连喊都喊不出来，没多一会儿直接吓晕了。大厅里的人还在回味这个惊悚的吸血鬼传说，压根儿也不知道旅馆里面出了这么大的事儿。这个时候服务生突然慌慌张张的跑过来，他就跟老板说，他说老板呢，不好了，地窖里的恶魔之血全都不见了，库存登记里面还有好几瓶，现在架子上只剩下别的葡萄酒。这老板一听当场就开始责怪这个服务生，他说你这个丫头工作怎么这么马虎呢，连酒你都看不住，看来我得扣你一点工资。金天一见到服务生被老板批评，赶紧就站出来替他开脱，他说老板你也别着急，说不定就是被别人挪了地方，咱们去地窖一起找一找就知道了。众人来到了酒窖，这里也是一个废墟风格，到处都是蜘蛛网。金天一指着一处，他就说啊，你看，除了酒原本放的地方，这一处的蜘蛛网都被破坏了，酒肯定就在这里。果不其然，大家伙就在这里找到了藏起来的恶魔之血。眼镜叔拿到酒之后还不依不饶，埋怨说啊，你们这个旅馆服务实在太差了，拿瓶酒都这么费劲儿。老板算是被惹火了，为了不让这个恶魔之血再丢，直接就命令服务生说你把剩余的所有酒都搬到我的房间里去。青子也没有办法，只能应了一声，但是啊，看着这么多酒，她一个小姑娘其实也不太好搬。此时金天一就站出来，他其实啊想是在美雪面前耍耍帅，显示一下男子的气概，赶紧就凑上去，他就说服务生小姐，我来帮你。这个服务生就说啊，这怎么好意思呢，我还是自己来吧，也没关系。金天一一把就把所有的酒都夺了过来，结果倒好，刚走出地窖的门，手一滑，整箱酒直接就摔在了地上，酒瓶也碎了一地。这回也不用搬老板房间了，只剩金天一一个人尴尬在了原地。
最终还是青子小姐收拾了残局，大家才各自回到房间。时间一晃就来到了夜里的11点，作家他在1楼打电话，一抬头突然看见了眼缠绷带的一个吸血鬼站在了窗外。作家姐呀，当场就发出了一声尖叫，这声尖叫直接把所有人都引过来围观。但是大家伙凑到了窗边一看，啥也没有啊。作家描述说看到的这个怪物的样子，但是外面实在是没什么东西啊。众人检查了一圈也没有发现异常，也就没有人相信这个作家姐说的话了。作家姐此时是急得直跺脚，她说我真的看见了，这个怪人就在窗外，我没有骗人。此时只有金天一一个人陷入了沉思。大家正在迟疑要不要相信作家姐的话的时候，浴室这边又传来了服务生的尖叫。剑齿警官赶紧就冲到了浴室的门口，一把就推开门，就看到这个服务生披着浴巾坐在了洗手池旁，脸色特别惨白，神经也比较恍惚，他吓得连话都说不出来了。他顺着服务生的目光看过去，浴池里面满满的一整缸都是红色的液体，而剑齿伸手一摸，脸色大变，他说这里全部都是血。金天一心里也是咯噔一下，暗叫不好，转身就冲到了2楼，直奔美雪的房间。他推开门一看，房门压根就没有锁，而且屋子里面是空无一人。而隔壁的时尚姐的房间门也是虚掩着，还透着光。大家伙心里都揪了起来，怀着忐忑的心情推开了房门，就看到美雪倒在了门口，而众人赶紧就叫她。美雪呢，过了好一会儿才慢慢醒过来，而床榻内侧的时尚姐早就没了气息，她脖子上有2个红点，这个就是牙齿的印记。美雪醒过来之后，哭着说自己亲眼见到了吸血鬼杀人，而作家姐也是说自己看到了吸血鬼的身影。这一下子所有人都信了，村子里的吸血鬼传说好像是成真了。而金天一蹲下来检查美雪，突然发现美雪的脖子上也有被咬的痕迹，和死者时尚姐的脖子上的痕迹其实是一模一样的他此时心里一沉，他就想，难道美雪也被吸血鬼给咬了吗？但是他根本就不相信这个世界上存在吸血鬼。然而美雪脖子上2个红点却是清晰可见，而剑齿立马就站出来控制住了局面，他就大声说赶紧报警，还有医生你赶紧去给时尚姐做一个尸检，确认一下死亡时间。可是没过多久，2个坏消息都传了过来。服务生和监制生尝试着打电话报警，结果发现旅馆里的电话根本就打不出去，报警的事儿是彻底的被耽搁了。而医生的尸检结果也出来了，他就皱着眉说时尚姐是窒息身亡，脖子上的咬痕是死之后被人弄上去的，最诡异的是她体内的血液全部被抽干了。众人还是没有从这2个坏消息里缓出来的时候，老板又带来了另一个坏消息，他脸色特别难看，他就说不好了，外面的汽车轮胎全被人扎破，就连金天一这个小子的自行车都不见了。这下子所有人都明白了，凶手是铁了心要把他们困在这里。大家熟悉的暴风雪山庄已经形成，谁都跑不了。而更为关键的是，医生判定时尚姐的死亡时间大概是8点30到9点钟之间，而这一段时间除了时尚姐，其他所有人都在1楼大厅听老板讲吸血鬼传说的故事。就算是有人中途离开，也根本不可能躲开所有人的目光跑去2楼杀人，因为去往2楼的楼梯就在大厅的旁边。这个时候服务生突然开口提出了一个疑点，他说这段时间2楼不是没有人眼镜叔听完了故事直接就回房休息了，还让我送了一瓶酒上去，他一直都在2楼。而眼镜叔一听这话，他当场就勃然大怒，冲到这个服务生面前指着他的鼻子就喊，他说你这个小丫头片子，你就胡说八道，你怀疑我是凶手吗？眼镜叔此时激动的样子把本就神经紧绷的医生给惹恼了，医生直接就端枪对准了眼镜叔，他说你再动一下试试，别以为我不敢开枪大伙眼看着就要内讧了，金天一赶紧就站在了中间，他就摆手说大家都不要激动，咱有话好好说。服务生小姐只是提出疑点，她没说眼镜叔就是凶手，而且就算是眼镜叔当时在2楼，他怎么可能避开所有人的目光，把1楼浴室的美雪和时尚姐搬到2楼呢？听到这个话大家伙才开始慢慢的冷静下来，但是心里的疑团却是越来越大。服务生小姐呢也是机灵一动，她就想起了一件事儿，她就说对了，1楼是有货梯的通往2楼，凶手会不会是用货梯把人给运上去呢？旅店的老板马上就摇头否定了这个说法，他就说不可能，这个货梯是年久失修，承重只有45公斤，根本就扛不住美雪和时尚姐的体重。
为了验证老板的话呀，大家还做了一个实验，让美雪坐进了货梯，结果货梯是纹丝不动。你别说体重比美雪还要更重的时尚姐了。后来呢，又仔细检查了这个货梯，发现它的承重的极限其实是 46.1 公斤。可是就算是这样，也根本就扛不住一个成年人的重量。换句话说，这个货梯也绝对不可能是凶手运输人的工具。这下子所有人都懵了，难不成真的是有来无影去无踪的吸血鬼吗？因为开始所有人都在1楼，而且任何人去2楼的话，都会经过大家旁边的楼梯。美雪和时尚姐平白无故的出现在了2楼，这一定就是吸血鬼干的。而剑池呢也是叹了口气，他说现在没有办法报警，咱也没办法离开。大家伙要不咱这么着，咱先回房间，把房间的门都锁紧，天亮了之后咱再研究求助和查案的事儿。但是谁也没有想到，暗中的凶手根本就没有打算停手。半夜的时候，有一个人企图硬闯美雪的房间。美雪她是睡得比较浅，一下子就惊醒了，发出了一声尖叫。而这个闯门的人听到了尖叫声，立马就跑掉了。金田一本来就特别的担心美雪，他没睡着，听到了尖叫声之后，立马就冲去了美雪的房间。剑池刑警也马上赶了过来，两个人到的时候，正好看到了脸缠绷带的吸血鬼站在了美雪的窗外。剑池是二话不说，冲出去就追。但是他对这附近的地形不太熟悉，跑着跑着，突然就从山岗上面滑了下去，大腿被尖锐的树干划了一个特别大的口子，鲜血直流。就算是他受了重伤，其实剑池也没有退缩，愣是在楼梯口执勤了一整晚。好在在这之后再也没出现什么异常，他也是保证了大家的安全。第二天的一大早，到了吃早餐的时间，这个忧郁哥他看到剑池的伤口，主动说我来帮你处理一下吧，你别感染了。他给剑池清理了伤口，做了包扎，手法是特别的娴熟。幸运的是伤口也没有伤到骨头，就是疼的有点厉害，让剑池行动非常的不方便。医生的门口上挂着一个免打扰的牌子，监制生呢也没去叫他吃饭。这个时候大伙才发现，餐厅里面除了医生还少了作家。大家伙正担心作家姐出啥事的时候，监制生突然就指着外面喊，他说你们看，作家小姐拿着行李好像要走。作家姐确实是打算离开这个旅馆，但是她刚刚踏出旅馆的第一步，就听到嗖的一声，一只飞镖擦着她的脑袋飞了过去，差一点就给她爆头。原来凶手在旅馆的附近布置了很多的机关和陷阱，就是为了不让任何人离开。作家姐也是吓得魂飞魄散，赶紧跑回了旅馆。其他人此时也是彻底的不敢动离开的念头，一个个此时现在都心有余悸，连吃饭的胃口都没有了。而眼镜叔看着忧郁哥是越看越不爽，直接开口就质问。他说你这个小子神神秘秘的，从你一来我就觉得不对劲儿，我看你就是这个装吸血鬼的凶手吧。忧郁哥也没说话，他只是冷冷的看着他。剑池赶紧出来调和，他就说咱没有证据，别乱怀疑人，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大家要团结，你不能相互的猜忌。众人听了之后再一次的陷入了沉默，而餐厅里的气氛压抑到了极点。没过几分钟，监制生是慌慌张张的冲回了餐厅，他就大喊，金田一，你的自行车就在旅馆的后面的路上，但是你的车胎被别人给剪碎了。金田一赶紧就跑出去看，果然这就是自己的自行车。他倒不是心疼什么车子，但是他的心里纳闷，这个自行车明明之前不见了，怎么可能又突然出现在这里？这个凶手到底要干什么呢？而另一边，七濑美雪也是一点胃口都没有，跟大家伙打了一个招呼，就想离开餐厅回自己的房间。而忧郁哥无意之间瞥了美雪一眼，突然脸色一变，就说你背后怎么全部都是血呢？美雪赶紧就回头看，果然背上沾了一大片鲜血，但是这个血根本就不是他自己的，而是从椅子的靠背上沾上去的。美雪瞬间就觉得一阵恶心，胃里面也是翻江倒海。她赶紧就拿出了房间的钥匙，想回房间换一套衣服，结果刚打开房门就看到了地板上有一滩鲜血。美雪吓得是尖叫了一声，转身就往楼下冲。她找金田一，赶紧就说金田一你快，我房间里面有一滩血液。大家伙赶紧就跟着美雪的脚步跑回了2楼她的卧室。推开门一看不光地板上有一大滩血液，众人在床边还发现了医生的尸体，而医生的左边额头有明显被重物撞击的痕迹，脖子上也有和时尚姐一样的牙齿印儿，两个红点在他的脖子上显得分外的清晰。难道这个吸血鬼又动手了吗？更加诡异的是，这个旅馆的所有房间都只有一把钥匙。美雪是再三确认，
他说我临走之前明明就把房间锁好了，回来也是用钥匙才能打开，根本就没有人进去过。这一下子呀，这起案件就成了一桩彻头彻尾的密室杀人案。众人你看看我，我看看你，最后就把怀疑的目光全部都投向了梅雪。就有人小声地说，他是第一起案件的亲历者，也是目击者，现在第二起案件他又是唯一有房间钥匙的人，哪能有这么巧合的事呢？这句话就像是刀子一样扎进了梅雪的心里。他本来就被连续的命案吓得不轻，再加上众人的怀疑，一时之间他也没能站稳，一个踉跄就从楼梯上摔了下去，当场就晕倒了。看着晕倒的梅雪，金天一的火气一下子就上来了，同时心里的斗志也算是被彻底激发出来。他抱着梅雪对着所有人说，我以金天一耕助我爷爷的名义发誓，一定要找出真凶，解开所有的谜题，还梅雪一个清白。这个案子看起来是错综复杂，到处都是疑点，但是金天一知道所有的偶然背后都是必然。梅雪接连的卷入了两起案件，绝对不是巧合。等梅雪醒过来之后，金天一坐在她的床边，他就说，梅雪，你仔细回想一下，从那一天你被绑住到醒过来，所有的细节，不管这个细节有多小，你都告诉我，最好是越详细越好。梅雪努力回忆着，他就慢慢说，我醒过来的时候双手被反绑着，不远处就是时尚姐，然后这个吸血鬼就过来把他给掐死了。除此之外，我实在是没有看到别的异常。这个房间也是特别的简单，只有一扇窗和一张床，这个就是旅店的废墟风格。金天一让梅雪把这个房间的样子画下来，他画完了一比对，梅雪确认看到的就是时尚姐的卧室，因为整个旅馆只有这个房间只有一扇窗户。金天一让梅雪回忆了一些细节，梅雪想了半天，说好像是看到了一根电线。金天一小声的重复说电线，又陷入了沉思。最核心的问题来了，而且又绕回来了，凶手是怎么把梅雪和时尚姐从1楼的浴室运到2楼的卧室呢？除了这个谜题，还有好多的谜团也是解不开。比如说浴室里面这满满的一缸鲜血到底是怎么来的？金天一这一辆消失的自行车为什么又会突然出现在旅馆的后面？而且金天一早就察觉到了时尚姐医生还有这个神秘的忧郁哥，这3个人应该是早就认识的。在废墟医院的时候，医生和时尚姐就鬼鬼祟祟，嘴上还说刚认识，离开的时候却是轻车熟路，明显就是特意跑来医院商量着什么事儿。而他俩看到忧郁哥来的时候，这个反应更加是藏都藏不住了。当时时尚姐是直接吓得尖叫，医生拿着猎枪瞪着眼。这2个人当时的反应说明早就认识了忧郁哥，而且还特别的害怕他。这个忧郁哥是可以熟练的给剑持包扎伤口。金天一就猜想这3个人想必以前都是医护人员，他想去找这个忧郁哥来问一问过往的事儿，结果忧郁哥当场就拒绝。就在忧郁哥转身离开的时候，金天一也注意到他的手腕上有好多深浅不一的割痕，而这些痕迹明显就是自杀留下的。而另一边，服务生小姐在收拾医生的房间的时候，从抽屉里面找来了一份病人的档案，档案上的名字就是尤利亚。旅店的老板看到了这个名字，叹了一口气，他就说这个尤利亚就是我之前讲吸血鬼传说里上一任旅馆老板的女儿，她就是这个被吸血鬼给吸干了血液死掉的姑娘。金天一把档案拿过来翻了一翻，上面的细节也不多，只有血型这一栏写着孟买型。金天一是压根不懂医学，看着这3个字是一头雾水。而服务生小姐听到孟买型3个字之后，脸上瞬间露出了忧虑的表情。她跟大伙说孟买型的血液特别的罕见，需要输血的话特别困难，根本就找不到匹配。而剑持队长也是点头证实了，他说我办过的案子里面遇到过这种血型的受害者，这种血型不接受其他血型的大量输血，所以一旦遭遇了意外，想救都特别难。而金天一的注意力一下子就被这个死去的尤利亚吸引了，他就问老板，尤利亚是在哪里去世的？老板说就在旅馆的地下室一个房间，现在这个房间已经被改造成了仓库，里面还留着上一任老板的好多东西，而且还有他们一家人的照片。金天一立马就跑到了地下室的这个仓库，但是仓库没有窗，黑漆漆一片。老板就说里面的门口有一个插座，假设你想照明的话，就得把落地窗的插线头给拉过去。金天一开了灯之后，翻出了尤利亚和家人的合照，结果他看着突然就愣住了，这个照片里面居然有忧郁哥。此时无数的谜题在脑海当中打转，
金天一是越想越混乱，他也陷入了困惑当中，压根儿就没有注意到地上有落地灯的电线，一脚上去差点就被绊倒。但是谁能想到，就是差一点的摔跤居然给了金天一灵感，所有的线索好像一下子就串了起来。金天一立马就返回了1楼，想验证自己的猜想。结果刚到了大厅，就看到了剑池拿着一堆吸血鬼的道具站在这儿。剑池就说这些东西都是从眼镜叔的房间里搜出来的，而且眼镜叔现在也下落不明，看来他应该是装吸血鬼的真凶，现在是畏罪潜逃了。可是金天一却摇摇头，他是有自己的看法。他从眼镜叔的行李里面找到了一个名牌，上面写着眼镜叔的身份。原来呀，他是某一个地产公司的业务经理。旅店老板看到了这家地产公司的名字之后恍然大悟，他一拍大腿就说呀，这家公司早就想把我这个旅馆给吞并，我一直是坚持不卖，为此跟他们还闹了不少矛盾，还经常收到他们一些恐吓信、恐吓电话。到这里了，金天一基本上可以确认了，这个旅馆里的吸血鬼确实就是眼镜叔假扮的。但是眼镜叔根本就没有杀人，他只是想把客人给吓走，这样一来公司就可以轻轻松松的买下这个旅店了。而且啊，除了动机，眼镜叔的身体条件也让他根本没有办法杀人。虽然和眼镜叔接触的时间不长，但是金天一发现这个人不管做什么事儿，口袋的右手从来没有拿出来过，显然呢，他的右手应该是有残疾的，不方便展示。而时尚姐是被吸血鬼的双手掐死的，医生是左额头遭受到了重物的重击，这两个动作都需要凶手用到右手，而眼镜叔根本就做不到，所以他绝对不会是杀人凶手。就在金天一跟大家伙解释的时候，浴室这边又传来了美雪的尖叫声，大家伙呀赶紧冲了过去，发现浴室的门正锁着，剑池就大喊，他说赶紧撞门，结果刚要撞，里面的美雪就喊不要撞不要撞，我来开门。过了一会儿，美雪才慢慢的把门打开，她身上是包裹着浴巾，脸色惨白。众人赶紧冲进了浴室，一眼就看到了眼镜叔的尸体，他的腹部中了一刀，已经没了气儿，而且也证实了这只从没有见天日的右手真的就是假肢。可是奇怪的是，眼镜叔的脖子上没有像时尚姐和医生这样的牙齿印儿。金天一心里一下子就清楚了，这起命案根本就不在凶手的原本计划当中，是凶手临时起意的额外杀人。而医生的猎枪就放在眼镜叔的尸体旁，看来眼镜叔是意识到了凶手的身份，跑去浴室找凶手对峙，结果没有防备，就被凶手给暗算杀害了。美雪是惊魂未定，大家伙问她怎么回事，美雪说我刚进浴室准备洗澡，一转身就看到了这个尸体，我就吓得大叫，你们冲过来的时候我是没有穿衣服，我得先把衣服穿上才能开门呢。金天一仔细端详着美雪，突然发现了一个细节，他说美雪，你的头发是不是短了一点？美雪摸了摸自己的头发也懵了，他说对呀，好像真的是短了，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被剪掉的。就是这个细节让金天一彻底的想通了整个案件的经过。时尚姐遇害的时候，美雪从1楼被运到了2楼的卧室，目的就是让她亲眼见到吸血鬼杀人的过程。而医生遇害的前后，又是美雪第一个看到房间的血迹，然后发现了尸体。这一切都不是巧合，而是凶手的绝妙手段。金天一让剑池召集了所有人，然后就跟大家还原整个案件的真相。金天一说呀，我先跟大家伙解开第2起命案，也就是医生的密室杀人案。其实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障眼法。美雪用钥匙打开房门，看到地上的血迹，因为害怕，一个人跑下楼来找帮忙。此时房间虽然是紧锁，但是尸体并不在房间里面。而就在美雪跑下楼的短短几分钟，凶手就把医生的尸体运进了美雪的房间，摆在了床边。这样一来，就形成了所谓的密室杀人。凶手为了确保美雪是一个人回房间，他特意布了一个局。第一步他把我的自行车放在外面，吸引了我、剑池还有剑之声的注意，让我们都跑了出去，也就没有人跟着美雪一起上楼。第二步，提前在美雪坐的椅子的背后涂上鲜血，美雪的背上一旦沾上了血迹，她肯定会觉得特别恶心，想要回房间换衣服，而换衣服这件事儿肯定又不可以让别人来陪同。这样一来，打开房门看到血迹，就必然只有美雪一个人。说完，众人都点头。金天一继续说解决了密室案之后，接下来就是让凶手露出马脚的眼镜叔浴室被杀案，这也是最关键的一步。浴室的现场没有多少血迹，说明这里根本就不是第一案发现场。凶手是把眼镜叔的尸体搬到了浴室来，目的就是等着有人来洗澡的时候目击到现场。
而这个人依旧选了美雪。大家听到了美雪的喊声之后，冲到了浴室门口。美雪因为没有穿衣服，花了一点时间裹上了浴巾才开门。这本来是再正常不过的事儿，可是就是这一件正常的事儿，让某个人的行为变得非常的反常，暴露无遗。而一旦把这个人当成凶手，所有的谜题都迎刃而解。说到这里，金田一的目光直直地指向了一个人，他一字一句地说：假扮吸血鬼，接连杀害时尚姐、医生还有眼镜叔的真凶就是你，服生小姐。此刻所有人都愣住了，服生也是装出了一脸无辜的样子。他说：金田一啊，你可别乱说，我怎么会是凶手呢？而且我自己都是受害者。这一晚我在浴室里面看到了一缸血，吓得半死，大家伙都看到了。金田一也是笑了一笑他就说出了最关键的证据。他说美雪因为没有穿衣服，需要花一点时间来裹浴巾，所以开门变得晚了，这很正常。但是你想想，那天晚上你在浴室里面发出了尖叫声，我们冲到门口来推门，你早就披着浴巾坐在洗手池旁了，你根本就没有花任何一点时间来裹这个浴巾，就是因为在你发出尖叫声之前，你已经把浴巾给穿好了。浴室里面只有你一个人，除了你自己，谁还能在浴室的浴缸里面放满鲜血呢？这缸血根本就是你自己放的。金田一接着说，你在浴室里面放了鲜血，第一是为了让吸血鬼的传说变得更加真实，让所有人都相信真的存在吸血鬼。第二是为了故意提醒我们，让我们赶紧去找到时尚姐的尸体，尸体发现的越早，尸检出来的死亡时间就越准确，而你的不在场证明就越完美。根据美雪的证词和案发现场的样子，所有人都以为时尚姐的被杀地点是她2楼的卧室，但是实际上第一案发现场根本就不是2楼，而是地下室这个原本属于尤利亚小姐的仓库。服务生早就把这个仓库布置成了和时尚姐的卧室一模一样的样子，看似是床榻，其实只是几个箱子，看似是窗户，其实只是一块窗帘。因为这个旅店的风格就是如此，所有的陈列都非常的简单，你只要稍微做一点装饰，就可以让2个房间看起来是一样的。你这么做就是为了让美雪被捆住，意识模糊的情况下，误以为自己身处时尚姐的卧室，从而给警方提供错误的证词，引导所有人的调查方向。而你的阴谋之所以会败露，就是因为这盏落地灯的电线。旅馆里的客房插座都在床头，根本不可能让客人把落地灯的线拉到门口去，这样既难看又危险。而这个被布置成卧室的仓库只有门口一个插座，想要照明就只能把灯线拉到这个门口，正是这个细节让这个计划露出了破绽。金田一顿了顿又说，就算大家知道了案发地是地下室不是2楼，还会有一个疑问，就是凶手是怎么把美雪和时尚姐的尸体从地下室运到2楼呢？毕竟这个货梯的极限承重只有 46.1 公斤，而美雪的体重是47公斤，根本就坐不进去。而这个答案是非常非常的简单，就是分割和简化。我说详细点，就是把一部分的体重给割掉。血液呢是大概占人体的体重1/13，抽取1/4以下的血液，大部分情况都不会造成重大的伤害。而美雪的体重是47公斤，她的血液重量大概是 3.615 公斤，抽取1/4，也就是 0.9 公斤左右。把这一部分的血液抽掉，美雪的体重刚好就只剩 46.1 公斤，正好在货梯的承重范围之内。这样一来就可以轻松的把她从地下室运到了2楼。而且服务生原本选定的目击者根本就不是美雪，而是作家小姐。服务生早就暗中调查过作家小姐的资料，确认过她的体重是低于了46公斤。为了验证这个信息，服务生还特意的利用了扶梯拐角的这个腐朽的地板来套话。结果这个作家小姐说自己最近吃多了，体重长了好几斤，根本就不敢踩这一块地板。服务生一听，当时都气馁了。本来我猜想他应该是打算放弃这个计划，却意外得知了美雪的体重是47公斤，只要稍微用一点手段，就可以把美雪的体重降到46公斤，就可以让美雪成为这个目击者。所以他才临时的改变了计划，把目标选成了美雪。而当晚，服务生先把美雪给迷晕，然后把美雪和时尚姐先后运到了地下室的仓库。这个时候仓库已经被布置成了和时尚姐卧室一模一样的样子。而服务生在仓库里面掐死了时尚姐，让醒来的美雪亲眼目睹这一幕。接着就是转移尸体和目击者这一个步骤，时尚姐的血液被全部抽干，体重肯定是符合了货梯的要求，
而最关键的就是美雪。为了让美雪的体重降到货梯的承重范围，服务生先是抽取了美雪1/4的血液，可是美雪塞进货梯之后，发现其实还差了一点点，这个货梯此时是纹丝不动。当时的情况是特别的紧急，眼镜叔还在2楼等着送酒，服务生呢也根本没有办法多想，他就想到了剪头发的办法，他拿起了剪刀，剪掉了美雪一点头发。没有想到啊，真的成功了，货梯是顺利的启动，他把美雪运到了2楼。而服务生之所以藏起了恶魔之血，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他想啊，眼镜叔回房休息，还要求送一瓶酒到2楼，而服务生知道啊，只要他离开1楼去了2楼送酒，他精心布置的不在场证明就全作废了，所以他只能把恶魔之血全部都藏起来，借着找酒的这段时间，赶紧把时尚姐的尸体和美雪运到2楼的卧室里面，布置好了案发现场。面对金田一的推理，服务生还是不死心，他就继续狡辩。他说货梯的事儿是我主动提出来的，案发之后美雪还坐进去试过啊，证明了这个货梯根本就扛不住它的重量，你这怎么解释？金田一笑着说出了第2个关键的证据，他就说啊，这正是让你露馅的地方。美雪脖子上的咬痕，我们一开始都以为是吸血鬼的牙印，但是实际上啊，这根本就不是咬印，而是为了掩饰你抽血和输血的注射痕迹。你把美雪的血液全部都抽出来，让她的体重降到了货梯的承受范围，运到2楼之后，又把抽出来的血液给美雪输了回去。这样一来，美雪的体重就恢复到了47公斤，再坐进货梯，货梯是纹丝不动。所有人都会以为这个货梯根本就不可能运走美雪。还有，我们在医生的房间里面找到了尤利娅的档案，上面写着尤利娅是孟买型的血液，我根本就不知道这是什么血型。但是你一看到这3个字，立马就说出了这是罕见的血型，输血特别的困难，这就说明你至少是做过护士之类的医护工作，输血、抽血还有配对型，应该对你来说不是太大的问题。金田一又说啊，你剪掉美雪的头发之后，你是不敢随意扔掉的，因为这会引来大家的猜疑和推论，所以你只能把头发塞进你围裙的口袋里面，想着慢慢再处理掉。可是就算你处理了，口袋里面肯定还会留下一些头发茬。说着，金田一就走到了服务生的面前，从他的围裙的口袋里面翻出了一些细细的发根，他就说啊，这些发根只要拿去化验对比，就能证明是美雪的头发，这就是铁证。眼看所有的证据都已经怼在脸上了，服务生也在不装了，他也摊牌了，他脸上的笑容逐渐的消失的无影无踪，眼神里面充满了恨意。他承认自己杀害了时尚姐和医生的罪行，却丝毫没有任何的悔意。他就说啊，我没做错，我根本就不后悔杀了他们，他们才是真正的吸血鬼，是吸人血的魔鬼。金田一继续补充说，眼镜叔应该是意外发现了你是凶手，才被你灭口的吧？服务生也是无力的点点头。接着服务生说出了自己的故事，还有这起案件背后的真相。原来呀，他和上一任旅店的老板的女儿尤利娅是同父异母的姐妹，2个人从小就没有见过面。而服务生的母亲去世之后，服务生就来投奔父亲，结果他被父亲无情的给赶出了旅馆。就在服务生特别绝望的时候，尤利娅追了出来，他拉住了服务生的手，承认了这个妹妹，还把脖子上的项链摘了下来塞给服务生，并且说呀，妹妹，这是我们的约定，等你长大之后我们再好好相聚。服务生攥着这个项链，以为很快就可以和姐姐团圆，但是谁曾想到这一面就是永别。服务生成年之后考上了护士，特意回村里面想和姐姐尤利娅相聚，但是到了这个旅馆才发现这个旅馆早就废弃了，父母因为生意失败而自杀，而姐姐尤利娅也早就离奇死亡了。为了查明姐姐的死因，服务生就在五兰村的医院找了一份护士的工作。也就在这里，他遇到了同样拥有孟买型血液的少女。和少女聊天的时候，服务生得知6年前少女出了严重的车祸，急需输血，但是她是罕见的孟买型的血液，本以为根本找不到任何匹配的血源，本认为自己是必死无疑，结果在村子这个偏僻的小医院里面居然找到了。少女家特别的有钱，花了5000万日元买下了这些血液，少女才捡回了一条命。而服务生听到这里，脑子里嗡了一声，6年前正是姐姐尤利娅死亡的时间，他瞬间明白了，所谓的吸血鬼吸干了尤利娅血液的传说全部都是假的，都是这些懂医术的人得知了尤利娅就是孟买型的血液，又看到少女家愿意花重金买血，就生出了贪念，
把尤利娅的血全部都抽干，害死了她，用她的血来换钱。而知晓真相的服务生心里只剩下复仇的念头。这里的医院本就没有几个医生，服务生很快就查明了，当年给少女输血的人正是这个医生，而配合他的就是时尚姐还有忧郁哥。为了给姐姐报仇，服务生制定了这个吸血鬼计划。他辞退了医院的工作，来到了这个旅馆当服务生，还分别给3个仇人寄了恐吓信，引诱他们来这个偏僻的旅馆，然后一步一步的实施自己的杀人计划。眼下医生和时尚姐已经相继死去，只剩下忧郁哥一个人。而忧郁哥根本就没有等服务生动手，就选择了自我了断。他看着服务生说出了最后一个真相。他说，我确实是尤利娅的男朋友，当年给那个少女输血救命，其实是我也是孟买型的血液，真正救她的是我的血，不是尤利娅的血。但是医生和时尚姐看到这5000万的日元红了眼，他们就假扮成了吸血鬼，闯进了旅馆，把尤利娅的血全部都抽干。他们以为只要把尤利娅的死推到吸血鬼传说上，就没有人会发现。我这个时候就在旁边，其实我明明知道真相，我却不敢说出来。一方面我没有勇气杀人，另一方面我也不敢让这个得救的少女知道，她的命是医院用这种肮脏的方式换来的。我尝试过3次自杀，但是都被别人救了，现在能死在你的手里，我觉得也算是得偿所愿。看着忧郁哥倒在地上，鲜血在他的手腕里面不停地流出来，服务生的眼神也软了下来。他突然冲过去，拿起了随身携带的针管和绷带，说，我不会让你死的。所有人都懵了，服务生看着大家说，没错，我也是孟买型的血液，可以用我的血来救他。最终忧郁哥得救了，而服务生也被警方带走。其实缘分就是这么奇妙，一场以吸血鬼为名的复仇，最后却以这样的方式来收场。到这里啊，这起离奇的杀人案才算是真正的结束。其实自始至终都没有什么吸血鬼，村里的吸血鬼传说不过就是村民的臆想，而这个案子里面所谓的吸血鬼不过是利益熏心的人，他们为了钱不惜害人性命。OK， 以上就是故事的内容部分。这个故事啊，虽然是现实当中不太可能成立，但是美雪脖子上2个针孔像吸血鬼牙印这个相似的手法，确实是让第一次看金田一少年事件部的我大受震撼。不知道大家听了这个故事会不会和我一样？好了，今天咱们就到这里吧。大家还想听什么故事，可以打在评论区。也祝大家可以睡一个好觉，做一个好梦。我是齐不懂，晚安。